来，阿妈表演哦。我讲小孩大孩的这里有清新福泉。有啊，那个下面。妈走走开。我妈去住那边骑车兜风吗？3点半。精益齐航，开始。有人兜风，剩下没多少时间，5点半要回来。对，可是2个小时大概可以看到一圈的嘛。5个小时。你要扣掉迷路的时间啊！迷路。我找不回来，赶快剩下5分钟，分头去找好了。那个弟弟要吃。弟弟不要吃发烧药哦，你不用吃发烧药，对不对？骑车兜风。我昨做伊家掠去眠床顶，互伊撸落来，较轻吼。搁一届好无？搁一届。你小人，你小安会看。我好久没有骑车，不用戴安全帽，然后吹的感觉。真的。生气了。生气，我也是。我说我每次爬上去就会跳下来，他的那个。来，屁股朝下去，转弯。没关系，妈妈，没关系，他没关系，妈妈，他这个很浅，撞这样子真的没有关系。屁股先下。就干我会的。这一招太简单了。你要跟弟弟讲，说你要教他怎么下船哦。然后弟弟是用惯的吗？你哪会按管电路？我顶头看袂到伊在背啊。弟家弟弟，你等弟弟，你要等弟弟，你也很棒。可是你要等弟弟。这个你要不要吃药？我比较简单，先用弟弟的。要排队。要排队哦。先让弟弟爬。弟弟先，你先在旁边，不要顶住弟弟。慢个背啦，你叫伊背啊紧的，赶快上去。妹妹先上去。你讲好危险啊！快啦！这样哦。妹妹是别拉哦，不可以拉弟弟的脚哦。妹妹先上去，妹妹先上去。妹妹，你先上去。再来。你先，妹妹你先去。再来。这样子我修理哦，怎么可以这样子？我来讲要排队啦，排队。排队，你先上去，在后面追。可以，来哈，弟弟上去再换你，最棒了。哇，你要继续攻击爸爸。个来。你要继续攻击我。好棒哦！这样子哦，像这样爬在路里很恐怖哎。好棒好棒，可以好棒。伊嘛你用背。下来。妹妹，换我了。飞上去了，飞高了。下来了啦。太会了，背给你。我现在。